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谭松韵演技炸裂，徐凯都甘拜下风；娱乐圈新 CP 背后的演技较量，炸裂演技背后的谭松韵、徐凯都甘拜下风。他靠什么在娱乐圈脱颖而出？在这个光怪陆离的娱乐圈中，光鲜亮丽的颜值似乎早已成了明星们的通行证。但总有那么一些人打破了规则，凭借过硬的演技和持久的坚韧，硬生生从红毯边缘走到聚光灯下。谭松韵正是其中最典型的代表之一。162厘米的小个子，圆圆的脸，放在如今腿长腰细的内娱审美标准中，她似乎不具备成为流量女王的基础，但她却以清新的形象和扎实的演技，走出了一条属于自己的路。如今，她不仅与徐凯并肩主演热剧，更在一场又一场演技对决中脱颖而出，成为观众心中的真女主。从小纯儿到李尖尖，她从未靠脸吃饭。如果说颜值是一把锋利的剑，那演技则是一块沉稳的基石。谭松韵的走红绝不是偶然，而是她多年来默默积淀的结果。回到2011年的《甄嬛传》，当时的她还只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演员，饰演天真烂漫的小纯儿，戏份不多，却让人印象深刻。她用一双清澈的眼睛，把小纯儿的忠诚、可爱、天真演得入木三分。很多人看完后都忍不住上网搜她的名字，才发现原来这位女孩并不是偶像派出身，而是实打实的中戏科班出身演员。接下来的几年，她默默接戏，演过青春剧《最好的我们》中的耿耿，也演过都市剧中的小白领，甚至在《锦衣之下》中挑战古装探案剧，饰演活泼可爱的袁今夏。无论是哪种类型的角色，她都能精准拿捏人物的性格和心理变化，给观众留下深刻印象。真正让她完成质变的是以家人之名。李尖尖这个角色对演员的要求极高，既要有少女的灵气，也要能撑起成年后复杂家庭关系下的情感转折。谭松韵不负众望，把李尖尖的成长轨迹演得细腻且层次分明，堪称教科书级别的表演。一夜之间，观众对她的评价从可爱变成了实力派。搭档徐凯，两人谁更胜一筹？最近热播的新剧中，谭松韵与徐凯组成了全新的荧幕 CP， 俊男美女的组合自然吸引了大量关注，但更让人惊喜的是他们在表演上的火花四溅。徐凯出道以来，凭借出众的外形条件迅速崛起，代表作《延禧攻略》上时都曾热播。但在演技方面，他过去常常被质疑帅而不精，尤其在一些情绪爆发戏中略显浮夸。而这一次与谭松韵的合作，无疑让他提升不少。两人之间不仅有爱情线，还有大量关于人性抉择、家庭关系的重头戏。特别是一场两人争执的对手戏，谭松韵泪眼婆娑，语调颤抖，细节处理得入微入骨。而徐凯虽然也努力接住了情绪，但从观众反馈来看，他的表现仍稍逊一筹。不少网友感叹，徐凯是演得不错，但一旦和谭松韵站在一起，就显得他还欠点火候。更有观众留言，他不是在演戏，是在生活。正是这种真情流露式的表演方式，使谭松韵在一众同龄女星中脱颖而出，成为自带共鸣体质的演员代表。演技之外，她靠什么赢得大众喜爱？娱乐圈不缺美人，也不缺努力的人，但像谭松韵这样既努力又始终保持清新自然的女星，却是难得。首先是她对角色的理解极其深刻。无论是青春剧、家庭剧，还是悬疑、古装、年代戏，她总能准确把握角色的内核，不走套路，不浮于表面。其次是她的亲民气质。
和很多明星刻意打造高冷或完美女神形象不同，谭松韵一直以邻家女孩自居。在社交平台上，她晒的照片不是精修美图，而是素颜自拍，搞怪日常，充满烟火气。她不躲避岁月带来的变化，也不怕被网友开玩笑说脸圆，反而调侃自己是圆脸界顶流。这种毫无偶像包袱的自信，反而让她赢得了大量路人缘。尤其是在当下反内卷、情绪价值成为主流话题的语境下，谭松韵的真诚和温暖，恰恰是大家最需要的一剂良药。一路走来，她凭什么不被淘汰？有人说，娱乐圈是金字塔，顶端永远只有那几个名字，但谭松韵却在这座塔中稳扎稳打，一步步往上爬，从未跌落。在她身上有一种极为稀缺的品质稳定，她没有一年拍6、7部剧的高产病，也不靠绯闻炒作流量，而是每部作品都精挑细选，宁可少拍，也要精益求精。她的剧集虽然不一定每一部都成为顶流爆款，但几乎部部口碑在线。例如《请叫我总监》《锦衣之下》《以家人之名归路》等等，无论剧种如何变化，她的表演始终稳定发挥。她的成功也再次证明了那句老话：慢慢来比较快。在流量短暂的今天，谭松韵用时间和作品筑起了属于自己的演艺长城。网友热评：她的真实才是最动人的演技。在社交平台上，关于谭松韵的讨论从未间断。有粉丝感慨，她每一个角色都能演进我心里，好像不是在演戏，而是在经历我的人生。也有人说，她是我看过最有时间感的女演员，演17岁像17，演30岁也毫无违和。而在与许凯合作的新剧播出后，更是掀起了一波关于演技派新 CP 的讨论热潮。两人 CP 感很强，但谭松韵明显更稳，她的情绪调动太自然了。许凯这次演技进步大，但和谭松韵比还是有差距。这对 CP 甜得刚刚好，但我更想看他们飙戏的部分。这说明观众已经不再满足于甜宠糖水剧的表层，而是更期待演员在情感深度上的较量。而谭松韵显然已经站在了这个赛道的前列。结语：她不是流量明星，却比流量更长久。娱乐圈更新换代极快，每年都有新人爆红，也有人黯然退场。但谭松韵从小角色到一线小花，始终没有走捷径。她靠的是一步一脚印的努力和坚持，是不迎合、不妥协的独立人格。她让我们明白，演技不是靠哭戏堆砌出来的，而是情绪、细节、共鸣的综合体现。美丽也不仅仅是高鼻梁和大长腿，而是源自内心的丰盈与真诚。如今的她已不再是那个配角小演员，而是无数人心中不可替代的实力女主。而她的未来也必将在这片荧幕上继续闪耀。2. 许凯演技蜕变史，从古装男神到反差人设大师的破局之路。引言：当剧抛脸成为演员的最高赞誉。以许凯近年作品为切入点，提出反差人设是其突破演技瓶颈的核心策略。通过传闻中的陈芊芊、你是我的城池营垒、长相思3部代表作，分析他如何颠覆传统角色模板，用矛盾感塑造立体人物。第1章古装权谋的反套路，陈芊芊的现代职场法则，聚焦韩尚宫这一角色，解析许凯如何将现代职场思维注入古代权臣形象。通过打脸反派名场面，如单日2亿播放量的朝堂辩论戏，展现其用喜剧化表演解构腹黑角色的创新。剧中职场生存暗喻与独立女性互助的设定，成为观众共鸣的关键。以林睿的极端拍摄环境零下20摄氏度冻伤未饮，探讨许凯对硬汉形象的重新定义。重点分析废墟婚礼场景中，他如何用颤抖的指尖和克制的泪光，呈现战士脆弱感与信仰感的矛盾统一。
剧中战地 vlog 形式的创新，亦体现其对军旅剧情感表达的突破。第3章仙侠奇幻的动物化表演，长相思的鲛人类与狐妖魂。拆解文小六的表演方法论，徐凯独创的动物化表演法，如模仿狐狸舔爪、鲛人气类如何赋予仙侠角色真实生命力，结合哭戏天花板评价，说明其通过微表情控制与特效配合鲛人类化剑，将《山海经》奇幻元素转化为情感爆发点。第4章演技进阶启示录，反差人设的3大黄金法则。1、矛盾特质叠加，如韩尚宫的腹黑与萌感，林睿的刚毅与敏感。2、极致环境共情，动伤拍摄、独白训练等沉浸式体验对角色塑造的加成。3、文化符号创新，将职场文化、战地纪实、山海经神话转化为表演语言。结语：从傅恒滤镜到整容式演技的无限可能。总结徐凯从偶像派到实力派的转型轨迹，强调其通过反差人设打破类型剧局限的行业意义。抛出思考题：当观众既爱他的古装神颜，又沉迷于现代剧的细腻演技，演员的破圈是否正在重新定义流量与实力的边界？